每次我都会很享受这种飞行和自由的这种感觉，然后特别是自己一手打造的飞行器载着自己飞上去，这种心情的愉悦是无法用语言去形容的，所以我很想让每一个人都能够体会它是怎么飞的。That's amazing. Pretty impressive. Wow. Congratulations, man. It works amazingly well. Your daughter seems really excited by this. 孩子们他们不知道危险，他只是觉得爸爸好酷，爸爸好帅。但我老婆担心的，她就是怕我有什么危险啊，有什么意外，所以每次飞行她都会很担心。Well, as you're risking so much, how much pressure do you feel to make this work? 也确实会有很大的压力，但是我更多的时候是在享受这个过程。我是能够看得到，我能预见得到未来，我这个东西会，我这个飞行模特会受广大用户的认可，非常支持我。他相信我能够完成自己的梦想。How many times have you watched them do this? 十次以下吧。我比较少来看他飞，因为会担心。What would you say the cost of this project is on the family? 其实是压力非常大的。说起来很苍白，就是压力很大几个字。但是真的这个过程，也很纠结，很矛盾，会有的时候会怀疑。但是不管怎么说，我们还是就是统一方向，坚持这条路走下去。哦，在他的朋友、亲人，就是整个圈子里，大家都是不认同的。如果在这个时候我不站在他的身边，不支持他，他就会更加的困难。他需要我去支持他。然后经济上面，我们卖掉了我们之前住的房子，然后研发的过程整个已经两年时间，我们这个过程中是没有任何收入的。That sounds incredibly difficult, both emotionally and financially as well. It seems as though things are heading in the right direction now in terms of the project itself. 目前我们在希望通过融资来谋求量产。还在跟那个投资方在就是商谈的阶段吧，但是目前应该说暂时还没有什么改观。